大家好，我是王医师。您是否曾有过这样的经历？咳嗽久治不愈，总以为是普通的感冒着凉，结果一查却被告知肺里长了结节。这可不是小事，肺结节虽小，但背后可能隐藏着大问题。很多中老年朋友在拿到体检报告时，看到肺结节3个字，心里总是忐忑不安。其实肺结节并不等同于肺癌，大多数肺结节都是良性的，但也不能掉以轻心，因为部分肺结节确实有恶变的可能。那么如何在肺结节尚未形成或刚刚出现时，就捕捉到身体的预警信号，从而及时干预，防止病情恶化呢？这就需要我们细心观察身体的变化，尤其是那些容易被忽视的细微之处。今天我就想跟大家好好聊聊，别再把久咳当感冒硬扛，肺结节来之前，身体早就给过3个信号。我会把这些信号讲得明明白白，再告诉大家平时吃什么能护肺，怎么制定日常保护计划，最后让大家知道早发现早干预有多重要。普通人不懂医学没关系，但只要记住这些，就能避开肺结节的坑，让自己和家人都能好好护着肺。在进入主题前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请在评论区输入1或者喜欢，这是对我们持续创作最温暖的支持。也请别忘了按赞、订阅跟分享给有需要的人们。很多人把久咳当感冒，觉得扛扛就过去了，可偏偏就是这个扛，可能把小问题拖成大麻烦。今天我就先跟大家掰扯清楚，为什么久咳不能当感冒，这2种咳嗽到底有啥不一样。咱们先说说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，一般是跟着感冒来的，一开始可能有点鼻塞、流鼻涕、嗓子疼，然后才开始咳嗽，大多是有痰的，痰是白色或者黄色的。这种咳嗽通常不会太久，一般感冒好了，咳嗽也就跟着好了，顶多持续1周左右。如果吃点普通的止咳药，或者多喝点水，恢复的还能更快。可如果是肺结节相关的咳嗽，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它往往没有感冒的那些前奏，比如不鼻塞、不流鼻涕，突然就开始咳，而且一咳就停不下来，大多是干咳，没什么痰，或者只有一点点白色的稀痰。更关键的是，这种咳嗽持续时间特别长，超过2周都不好，有时候晚上咳得比白天厉害，躺着的时候咳得更凶，吃普通的感冒止咳药根本没用。还有一个很明显的区别，普通感冒咳嗽，你休息几天，多喝水，可能就轻了。但肺结节相关的咳嗽，如果你累着了，或者吸了烟，闻了油烟，会咳得更厉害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就得跟大家说说肺结节是怎么形成的，还有它为啥会让人咳嗽。咱们的肺就像一个空气加工厂，每天要吸进好多空气，把里面的氧气提取出来，送到血液里，再把身体产生的废气排出去。可如果咱们长期吸进不好的东西，比如吸烟、二手烟、雾霾、厨房油烟，或者长期在粉尘多的地方工作，比如建筑工人、煤矿工人、厨师，这些脏东西就会沉积在肺里。咱们的肺有自己的保护机制，会派出免疫细胞去清理这些脏东西。可如果脏东西太多，或者肺里反复有炎症，比如经常得支气管炎、肺炎，免疫细胞清理不过来，时间长了，肺里的某些地方就会形成小小的疙瘩，这就是肺结节。大部分肺结节一开始都很小，可能只有3、4毫米，这个时候很多人没什么感觉。可如果结节长在靠近气道或者胸膜的地方，就会刺激周围的组织，比如刺激气道黏膜，气道就会觉得痒，想通过咳嗽把它咳掉，这就引发了干咳。如果结节稍微大一点，压迫到了气道，咳嗽就会更频繁。如果结节旁边还有点炎症，可能会有少量的痰。所以说
这种咳嗽其实是肺在给咱们发信号，告诉你我这里出问题了，你得看看。除了这种久咳不愈的信号，肺结节来临前，身体还会给另外2个信号。这2个信号特别容易被忽视，今天我也得跟大家讲透。第一个容易被忽视的信号就是胸口隐隐作痛或者发闷。很多人出现这种情况都会觉得是不是最近累着了，是不是岔气了，根本不当回事。但我要跟大家说，这种胸口不适如果是跟咳嗽一起出现的，而且持续了1周以上，就得多留心了。这种痛不是那种像针扎一样的剧痛，也不是固定在一个地方痛，大多是隐隐的淡淡的痛，有时候在左边，有时候在右边，疼一下就过去了。有时候深呼吸或者咳嗽的时候会更明显一点。还有的人不是痛，是觉得胸口发闷，像压了块小石头，尤其是爬楼梯，快走的时候闷得更明显。以前爬3楼不费劲，现在爬1楼就觉得喘，得停下来歇会儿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如果肺结节长在靠近胸膜的地方，胸膜上有很多神经，结节稍微刺激到这些神经，就会引起隐隐的疼痛。如果结节长在肺的外周，虽然不靠近气道，但如果结节稍微大一点，会影响肺的扩张功能。肺不能像以前那样顺畅的吸气呼气，就会觉得胸口闷，活动的时候更明显，因为活动时需要更多的氧气，肺供不上，就会喘。我记得去年有个45岁的男士是做销售的，经常要陪客户喝酒。他说自己胸口闷了快1个月，有时候有点隐隐的痛，以为是喝酒喝多了伤了胃，或者是陪客户熬夜累着了，没当回事。后来他开始咳嗽，咳了10几天才想着来医院。做了 CT 后，发现左肺有个7毫米的结节，还好结节是良性的，没有恶化。我跟他说，如果早1个月来检查，结节可能更小，调理起来更方便。他后来戒了酒，每天早上起来快走40分钟，半年后复查，结节没变大，胸口也不闷了。所以大家别觉得胸口闷、隐隐痛是小事，尤其是跟咳嗽一起出现的时候，一定要多留个心眼。第二个容易被忽视的信号就是痰中带血，而且是那种少量的血丝。很多人看到痰里有血，第一反应是不是咳嗽太用力，把嗓子咳破了，或者是不是牙龈出血，混到痰里了，很少会想到跟肺有关。但我要提醒大家，如果痰里带血，不是大量的锅血，就是偶尔咳嗽的时候，痰里有一点点鲜红的血丝，有时候就1、2根，而且这种情况出现了2次以上，同时你没有嗓子疼、牙龈出血的情况，就一定要警惕了。这种少量血丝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肺里的结节表面有一些细小的血管，咳嗽的时候气流冲击结节，可能会让这些小血管破裂，就会有少量的血混在痰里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如果结节旁边有炎症，炎症会让肺黏膜变得脆弱，容易出血，也会导致痰中带血。这种血丝量很少，所以很多人会忽视，觉得就1点没事，可就是这1点点血丝，可能是肺结节给你的重要提醒。久咳不愈超过2周，干咳为主，胸口隐隐痛或发闷，跟咳嗽一起出现，持续1周以上，痰中带血，少量血丝2次以上。可能有人会问王医生，我要是出现了这些信号，该怎么办呢？首先，大家别慌，出现信号不代表一定是肺结节，也不代表结节是恶性的，很多时候是良性的，只要及时检查，就能早发现早干预。第一步肯定是去医院做检查，最好是做低剂量螺旋 CT。 很多人担心 CT 辐射大，其实低剂量螺旋 CT 的辐射量比普通 CT 小很多，大概只有普通 CT 的1/5，对身体影响很小，而且分辨率很高。
能清楚看到肺里有没有结节，结节多大，是什么样子的。这里要提醒大家，40岁以上的人或者有吸烟史，不管现在有没有戒烟，以前吸过超过10年，家里有人得过肺癌，长期在粉尘多或油烟多的环境工作的人，就算没有出现这些信号，也建议每年做一次低剂量螺旋 CT， 因为很多早期肺结节没有症状，只有通过检查才能发现。除了及时检查，平时咱们也可以通过饮食和生活习惯来保护肺，预防结节变大或者出现新的结节。接下来我就跟大家说3种常见的对肺好的食物，还有具体怎么吃，吃多少，什么时候吃，大家看完就能照着做。第一种食物是梨，咱们平时都知道梨能润肺，可很多人吃错了，反而伤脾胃。梨生吃的时候偏凉，如果脾胃虚的人，比如平时容易拉肚子、怕冷的人，生吃梨可能会不舒服。所以我建议大家把梨蒸着吃，这样既保留了梨的营养，又不会太凉，对脾胃也友好。具体怎么做呢？把梨洗干净，从顶部切一个小盖子，用勺子把梨中间的核挖掉，注意别挖穿了，然后放上3到5克川贝，川贝在药店就能买到，最好打成粉，这样更容易吸收。如果觉得有点苦，可以放一点点冰糖，不用太多，避免太甜伤嗓子。盖上梨盖，用牙签固定好，放进蒸锅，水开后蒸20分钟，放温了就可以吃了。什么时候吃最好呢？早上吃或者饭后半小时吃都可以。早上吃的时候正好是肺经当令的时候，能更好的帮肺排毒。饭后吃能帮助消化，还能缓解饭后可能出现的口干。一次吃一个中等大小的梨就够了，不用天天吃，每周吃3到4次就行。如果家里有孩子或者老人，也可以这么做给他们吃。孩子吃的时候可以少放一点川贝，比如2克左右，避免太苦，孩子不爱吃。第二种食物是银耳，银耳被称为平民燕窝，里面含有银耳多糖，这种成分对肺黏膜有好处，能帮肺锁住水分，减少外界刺激。很多人泡银耳的时候用热水，其实不对，热水泡的银耳不容易出胶，营养也没那么好，最好用冷水泡3到4小时。泡开后把银耳根部黄色的部分去掉，因为根部有点硬，不好消化，然后把银耳撕成小朵，这样更容易煮出胶。煮银耳的时候可以加一小把百合，百合也是对肺好的。干百合提前用温水泡10分钟就行。把银耳和百合放进锅里，加适量的水，水要没过银耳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慢慢煮40分钟，直到银耳出胶，汤变得粘稠。煮好后可以放一点点冰糖调味，别放太多，避免太甜。煮好的银耳根可以装在小碗里，放冰箱冷藏，早上或者下午加餐的时候吃一小碗，每周吃3到4次。如果平时没时间煮，周末可以多煮一点，分成小份冷藏，吃的时候拿出来加热一下就行，很方便。第3种食物是白萝卜，白萝卜性温，能理气化痰，尤其是冬天的时候吃，对肺特别好。白萝卜的做法也很简单，可以煮水喝，也可以炒着吃。煮水的话，把白萝卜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锅里加适量的水，再放几片生姜。生姜能去寒，避免白萝卜太凉。大火烧开后转小火煮15分钟，放温了喝，每天喝1杯，大概200到300毫升。早上喝最好能帮肺清理一下垃圾。炒着吃的话，可以用白萝卜炒肉片或者清炒白萝卜。炒的时候要少油少盐，避免太油腻，影响肺的健康。每天吃100到150克白萝卜就行，大概就是小半根白萝卜的量。这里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正在吃人参、党参这些补气的中药，就暂时别吃白萝卜，
因为白萝卜有破气的作用，可能会影响药效，等停药了再吃就没问题。除了这3种食物，平时的生活习惯也很重要。我给大家制定了一个日常肺保护计划，大家可以照着做，很容易执行。首先是避免伤肺的因素，第一个就是吸烟和二手烟。吸烟对肺的伤害不用我多说，很多肺结节患者都有吸烟史，就算现在戒烟了，以前吸的烟也会对肺有影响。所以不管是自己吸烟的，还是家里有人吸烟的，都要尽量戒烟。家里最好设立无烟区，别让二手烟伤害家人。第二个是雾霾天，雾霾里的颗粒物会沉积在肺里，加重肺的负担，所以雾霾天尽量少出门。如果要出门，一定要戴 N95 口罩，别戴普通的医用口罩。N95 口罩能挡住大部分雾霾颗粒。回来后要赶紧洗手洗脸，把脸上和手上的灰尘洗掉，避免带到家里。第3个是厨房油烟，很多家庭主妇或者厨师长期在油烟里待着，肺也容易出问题。所以做饭的时候一定要开油烟机，做完饭后别马上关油烟机，让它再开10分钟，把油烟排干净。然后是保持肺的通畅，每天早上起来打开窗户通风30分钟，不管冬天夏天都要通风。冬天可以开一条缝，让新鲜空气进来，把屋里的污浊空气排出去，比如甲醛、灰尘这些，长期待在不通风的屋里，对肺不好。另外，每天可以做几次深呼吸，比如早上起床后，或者晚上睡觉前，闭上眼睛，慢慢的吸气，吸到肚子鼓起来，然后慢慢的呼气，呼到肚子瘪下去，每次做10分钟，能帮肺扩张，增加肺活量。接下来是适当运动，运动能让肺更有活力，最好选有氧运动，比如快走、慢跑、游泳、打太极拳这些。每周运动3到5次，每次30分钟。如果平时没时间，也可以把运动拆开来，比如早上15分钟，晚上15分钟，加起来30分钟也行。运动的时候要注意，别太剧烈，避免过度劳累，尤其是咳嗽还没好的时候，太剧烈的运动可能会加重咳嗽。比如快走的时候，保持呼吸平稳，别走太快，感觉有点喘，但能说话就行。最后是定期复查，如果检查出有肺结节，一定要按照医生的建议定期复查，比如结节小于5毫米的，一般半年到1年复查一次，结节在5到8毫米之间的，3到6个月复查一次，结节大于8毫米的，可能需要更频繁的复查或者进一步检查。复查的时候一定要做低剂量螺旋 CT， 别做胸片，胸片分辨率低，小的结节可能看不到。很多人复查一次没问题，就觉得没事了，不再复查，这是不对的。肺结节可能会变化，定期复查才能及时发现变化，及时处理。跟大家讲这么多，可能有人会觉得王医生，这些我都记住了，可我还是有点担心，万一我出现了这些信号，是不是就很严重了？其实不是的，我跟大家说几个我们科室的真实案例，大家就知道早发现、早干预有多重要了。有个40岁的男士，是个程序员，平时经常熬夜，还喜欢吸烟，每天要抽1包。他咳了快3周，还偶尔觉得胸口闷。他老婆催他来医院，做了 CT 发现左肺有个4毫米的膜玻璃结节。我跟他说，结节很小，良性的可能性很大，但必须戒烟，还要定期复查。他听了我的话，马上就戒烟了。每天晚上跟老婆一起快走30分钟，早上吃蒸梨，周末煮银耳羹。3个月后复查，结节没变大，半年后复查，结节居然变小了一点，1年后复查，结节不见了。他后来跟我说，幸好当时听你的戒烟了，不然现在还不知道怎么样了。还有个55岁的阿姨，是个退休教师，平时身体挺好的，就是喜欢跳广场舞。
有时候会去公园跳，遇到雾霾天也去。他咳了2周，有一次痰里带了点血丝，他儿子赶紧带他来医院，做了 CT， 发现右肺有个5毫米的结节。我跟他说结节是良性的，不用太担心，但雾霾天别去跳广场舞了，出门要戴口罩，平时多吃点白萝卜。他照着做了，雾霾天就在家里做些简单的运动，比如拉伸，每天吃点白萝卜煮水。半年后复查，结节没变化，痰中带血的情况也没再出现。这2个案例都说明，肺结节不可怕，怕的是忽视身体给的信号，拖到结节变大恶化。只要我们早发现早干预，通过调整饮食和生活习惯，大部分良性结节都能稳定住，甚至消失。我知道很多人平时工作忙，家里事情多，没太多时间关注自己的身体，觉得一点小咳嗽没事儿，胸口闷一下忍忍就过去了。可大家想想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台机器，平时不保养，出了小问题不及时修，时间长了就会出大问题。我们上有老下有小，是家里的顶梁柱。如果我们的肺出了问题，不仅自己要遭罪，还要花很多钱治疗。更重要的是，不能照顾老人，不能陪孩子长大，家里的事都得靠另一半。你说家人多着急多担心啊。我们科室去年做过一个研究，找了200个肺结节患者，其中130个患者在确诊前都出现过我们今天说的这3个信号中的一个或多个。那些在出现信号后1个月内就来检查的患者，结节直径大多在5毫米以下，经过调理和水访，只有 5% 的人结节变大。而那些拖了3个月以上才来检查的患者，结节直径超过8毫米的占了 40%， 其中还有 10% 的患者结节出现了不好的变化，不得不做手术。这个研究结果还发表在《中华肺部疾病杂志》上，同行评审也认可，说明这些信号对早期发现肺结节真的很重要。大家如果现在正有咳嗽的情况，或者有胸口闷、痰中带血的症状，不知道怎么判断，也不知道要不要去检查，可以在评论区跟我说你的情况，比如咳了多久，有没有痰，痰里有没有血丝，胸口有没有不舒服。我看到后会尽量给大家一些建议，不用觉得不好意思，健康的事没有小事，多问一句心里也踏实。今天跟大家讲这么多，不是想让大家恐慌，而是希望大家别再把久咳当感冒硬扛。记住肺结节来临前的这3个信号：久咳不愈超过2周，胸口隐隐痛或发闷，痰中带少量血丝。如果出现了这些信号，及时去医院做低剂量螺旋 CT 检查，平时多吃点蒸梨、银耳羹、白萝卜，做好日常的肺保护，定期复查，别掉以轻心。我们的肺很脆弱，需要我们好好保护，我们的健康也很宝贵，容不得我们忽视。希望大家都能记住今天说的这些，好好照顾自己的肺，健健康康的陪家人过日子。如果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，也可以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些知识，一起保护肺健康。最后，祝大家都有一个健康的肺，每天都能呼吸到新鲜的空气，身体健健康康，家庭幸福美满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本期影片对您有切实的帮助，请不要吝惜您的点赞支持，并请将它分享给您关心和爱护的家人和朋友们。如果您想继续获得更多像这样经过科学佐证的、实用的、能真正改变生活的健康，建议请您一定订阅本频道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